盐腿来喽！大家好，我是乡村支书。红焖盐肉是冬天必不可少的温补菜。昨天又下了一场雪，身上哇淋哇淋的。今天只来个带皮的盐腿，咱们吃红焖盐腿，开整。盐腿太大，锅里放不下，给它封一封。 先给盐腿焯个水，盐腿是带皮的，焯焯水，它的皮腥味就没了。放上葱姜，倒上料酒，准备点葱姜，把浮毛撇掉。 水焯好了，捞出来。哎，去点胡萝卜，把盐腿一起冻。 来点油，炒个汤色，油都冻住了，来一块冰糖，炒到冒黑烟，下入盐腿。 炒一下，让这皮上色，颜色上均匀，出锅，锅热倒油，下葱姜爆香。 来点豆瓣酱，炒出红油。红焖盐会用到点香料油、豆蔻、鲜叶、白芷、桂皮、小茴香、花椒、辣椒。所有料头炒香。 盐腿下锅，加上一勺酱油，把盐腿冻烂了。大火烧开，小火慢慢炖着去吧。
加盐胡椒粉调味，再给它收收汁。切点胡萝卜，这盐腿炖得太漂亮了，整个园子都是盐腿香味啊！出锅。哎呦，藤枝胡萝卜浇上去啊，点缀一下，来尝尝的红木盐腿。嗯，好的。丰富，来来来来来，吃好家伙！哦哟，这汁水很流啊！来来来来来来来，哦哟，哎呀，哦哟，来来来来，吃吃来，吃吃吃，红木盐腿，红木盐腿，嗯。这个酸菜，大冬天就要吃口盐肉，暖和暖和，热乎吃啊！来来来来来来，这宽松松的，你看这红木盐腿入味的很。嗯。哎呀，腿子上的肉就是万个筋道。哎，这小腿腿上的肉好吃啊。嗯，吃起来。好。热热乎乎的大盐腿啊，吃菜长进一条。长进的很哦。嗯。就是爽啊，这样的。来来来，满嘴肉，大碗酒。来来来来来，好嘞，大冬天的又是肉又是酒，嗯，太好。
来，我吃几块大块的。我啃这个骨头。这大腿骨啃起来就是过瘾。紧紧的吃块羊腿皮啊，满嘴的胶原蛋白啊、哦嗯胡萝卜也是挺好吃的、哎、胡萝卜冻得香、嗯嗯、哎呀，腿子汉的地点肉就是好吃啊、嗯、带筋的，你说对了，筋肉牵连的肉是最好吃的、嗯、就是啊，来来来来，再干一个，来来来来来来，干一个干一个，边吃边喝。